哦，这鱼港无足大，足大诶。迄就是南方澳渔港。哦，这拢大只船啊！哦，啊，这嘛一间哦，了苏澳诶迄个渔会。哦，这拢远航诶船。啊，这咧加收啊，哦，这拢机器化诶。哦，遮大台。哦，这若暗时啊，咧掠电咧开落去安尼，足光诶。哦，迄到暗时啊，拢咧困，迄拢过暗时。遮侪鱼船拢大只。哦。
哦，这冷冻咧处理，处理一箱的鱼啊。遮搁咧做工程，这毋知等过。哦，这家在走。啊，那这边啊，这都是哦，这拢是渔港村哦。啊，住在这人嘛，大部分拢土海人较多。头前啊，咧煮咧都围起来，哦，啊，这间厝敢若
做一只渔船仔厝，哦。头前遐咧卖物件的。哦，这拍卖渔场啦，算讲搁咧起哦，起也未好。这鱼港真大吼，两边拢有。哦，遮多鱼船啊！这吼规条街都因的美食街啦，哦，要吃要买鱼啊，哦，拢是伫这条街较后面。
伫咧卖咖啡厅啦，卖咖啡。中药的。哎呦，那加油站那这款用诶，好特别呢，哦。这路拢相通的，隔壁嘛停车场，若停喺边停起来使，这嘛停车场，这嘛拢会用来停。这爱收费，这停车要收费。这南方路吼，这真闹热。这若假日吼，拢有咧游览车嘛，拢会来。那游览车团的来拢人足多。这也算讲一个真大的景点。这嘛做一个灯塔伫遮哦。这灯塔嘛有做门的呢，苏澳湖轮社捐赠的哦。嘿，嘿。哦，这嘛一间
基督教会哦，起甲真大间，真水。台湾基督长老教会哦，这南方老。乌汤糕，蓝天宫的文物馆。啊，这嘛一寡小店啊卖物件，小摊贩。是咧靠安怎的？哦，这拢老大，啊，那这的南天宫就是这，这间，内底嘛有迄个金妈祖，啊嘛有玉妈祖。啊，这嘛公车牌会当来遮坐。啊，这边的鱼船啊较细只，大只的放倒边。你若游览团的嘛拢会来遮进香。这都因个生活技能，行来甲参观一下。哇，安尼卖雨伞个鞋啊！啊，这嘛一间海产店，这应该是住在这的人较知影。这巷仔底，
塞车来安尼。三公庄仔头啦，村庄啦，我真热烈啦。哇，先来拜点妈祖啊！哦，一楼吼，一楼金妈祖。三楼金妈祖哦。哦，梅州的吼，梅州妈祖哦。这我进前吼，一片有翕过啊。这去你楼顶的。啊，无这是你个，爱为遮行。金妈祖这个3楼，这两间应该拢有算。这2楼是迄个玉妈祖。玉妈祖就是吼用叶仔做的。哦，这玉妈祖。金妈祖殿啊，伫咧3楼。今仔也无人，
平常时啊吼，有足侪人，假日吼，要排队哦。哦，这看起来视线真好。这正平遮吼，这嘛是一个小市集这几摊嘛是拢美食啦，你若要假日来吼，食物件嘛拢爱排队哦。这嘛是拢等于老店。哦，太多了。
对吧？对呀、这个面。哦，这大碗那久的哦，吼，结束的哦。那是这样。没有，有时候很像出去，人家看不到。我当做鸡吧，做鸡吧，迄生活端嘛。伊遮吼足侪打这个鱼仔汤、鲜鱼汤。哦，海燕哦。啊，停车场那边呢？那边没有，那边也有。较早流行啊，较早迄种什么拢有。哦啊，卖甲拢开店啊，嘿。哎呦，啊，今仔日这几单阁有开哦，吼，进前来遮几单拢收起还未开。这嘛等于一个菜市啊。哦，
叫做南方澳的消费市场。我内底也搁一条啦，我先讲外口呢。这应该拢做早市的。是我最重要的决定，我愿意打破对未知的恐惧，就算有爱也能放弃，但是我必须因为幸福没有结局，只有经历。我自卑，我真的很怕黑。每到黑夜，这个也在埋伏，两个姐姐，这个我完全没有见过。我算准了，伊是来庙拜拜面。我来你信啊，你信啊。我的信大信。朱大哥好。他一摆见面哦。嘿呀，一摆见面的。我来介绍一下。好，这个叫欧郎，知道？叫欧郎。对，我叫欧郎啊。台湾人咱是叫欧郎，你要叫欧郎，你后尾你看伊嘛足假呢。你后摆生出来一半生你，一半生欧郎，安尼变做足方便呢。欧美拢讲的。哎呀，我就惊呢。不是啦，伊那个名叫做欧郎嘛。黑人。这百变斑马一条一条这样对啦。啊，咱是我生的囝会可能会是哦，斑马哦。我讲台语讲较袂歹，讲一段啦，我听起来。我安变哦，无啦，迄家人原本就在人变的。不是啦，开演唱会时，因翁哦装作查某去你来听，你知道吗？你若通动一个5尺以上的查甫囝，我装查某去来听，好爱说。系啊，你唔捌阮翁吼？我唔捌。朱大哥，你敢有看不练的感觉诶？啊，不如不要吧，好。啊，你若去叫乌人啊，你是啊，你咱是真正台湾人的啦。你是客家人啦，客家人，客人。哦，客人。啊，你人就迄个陈建州。对啦，对。哇，迄个白白啦，就咧拍篮球的。啊，对。对啦。啊。耶！朱大哥居然认识我翁翁哦！哎，很容易的，看到恁翁陈建州，你就哦耶哦。
以夫为荣啊！你知伊啥物名？知影啊，你啥物名？我猜我问啥物名？我看到范，我是范啊，范玮琪。范玮琪哦。对啊。啊，那有名无字的。我说朱大哥。范玮琪。啊，你若讲坐公车吼，都要坐到遮。啊，遮就是咱放澳吼，对面哦，这边拢鱼市，啊，因咧遮咧卖吼，拢算迄个公斤的，甲你算。他们这边都是算公斤称的卖给你，哦，所以说比一般的鱼市场都比较便宜。哦，今天鱼货量比较多。哦，迄敢若咧拍卖迄个鱼货量，鱼货，迄拍卖，哦，啊人较侪伫遐。哦，这拢现杀的，现捞的。咱这真特别的，哦，这鱼市吼，啊，拄啊好这船啊，安尼伫咧码头的，哦。450是270，然后是550是550啊，我帮你切呀，好不好？正港的传统鱼市，哦。小的，它大概一个。哦，咱内行的拢会晓来遮买，哦，遐买拢加足俗的。
哎，现在刚好开空调。真的呀，我起码今天吃大的呀，两斤。那起码最起码这我吃大的。来个，方便两。嘿，你大尾啊，这小尾个烧，你180尔。你若无要买，你就直接去啊，阮我买一个就好啊。3百以上。放几个？我听你介绍。来用饭哦。哦，这是待客料理店呢。哦。这待客料理就是吼，你内底买物件，你啊买的你就会使来这叫伊现煮，真方便，要加水哦，加水哦。Your 21st birthday, I've been up at almost try to call you, don't know if I should. Hate to picture you half drunk, happy. Hate to think you went out without me. I'm sorry if you blame me, if I were you I would. Thought you'd see it coming, but you never could. I still haven't heard from your family, but you said your mom always loved me. Sometimes I go blurry-eyed, small talk and you tell me that you're on fire.
lights on and it's black and white. I couldn't stay forever. I see the look in your eye and I'm biting my tongue. You'll be the love of my life when I was young. When the night is over, don't call me up, I'm already under. I get a little bit alone sometimes and I miss you again. I'll be the love of your life inside your head when the night is over. Don't call me up, I'm already under. Audrey said she saw you out past 12 o'clock. Just because you're hurting doesn't mean I'm not. If it doesn't go away by the time I turn 30, I made a mistake and I'll tell you I'm sorry. Sometimes I go blurry-eyed, small talk and you tell me that you're